结局五，罗云熙，你拍了一部香蜜，我却爱上四个润玉之太上忘情，一切恩爱会，无常难得久，生事多未聚，命运于晨露，由爱故生忧，由爱故生怖，若离于爱者，无忧亦无怖。一，声音只声过往数千年清风朗月，虽然孤独，也还能自得其乐。如今高坐九霄云殿，却总觉得力有不逮，已经不知还能如何去爱了。今时今日之境地，只剩疯狂、偏执、挣扎，还有盛怒之下的气场全开，以及下醉几招后的心如死灰和尘埃落定后的大彻大悟。二，人物之词，你终于点头成婚，也开始扮演贤妻，但你可知，你的用心良苦更加佐证心中无我。我还未走到你身边，你便急着将我推到别人身边吗？我这手段并不算光明磊落，但若光明磊落可以留住你，你当我愿意用这样的方法吗？我谨守这个婚约四千年，却原来这个婚约在你眼里什么都不是。你与我奇耻大辱，却质问为何如此？我更想问你，我如何忍的放过你？那谁来放过我？披荆斩棘，夙兴夜寐，只为留下你。为了留下你，我已将自己献祭给天地间最大的囚牢，所有人都臣服我，却没有人可以温暖我。你还是逃婚了。你可知天地的婚礼没有新娘，于我而言是多大的耻辱？夫帝可以为了鲜花神放开花界，而今我就可以为了你封了花界。天地之怒，谁都犯不得。我大概是最悖逆的天地了，为你三犯禁术，一身伤痕，慢性疲惫，只要带回你，一切都值得。六界为我所用，可他却拥有我最最求而不得的东西。这场仗还未开始，我便一败涂地。你去了，穷其反是不及心痛之万一。我从来都孤身一人，却背负众多仇恨。娘亲、水神、风神、化神，你的心里只有旭凤，我的心里全是你的委屈。后来你成为了我的执念，求而不得四个字湮灭了我的理智和骄傲。我在旭凤的光环下避让了几千年，这一次我绝不会让。可你从来不属于我，我连让都没有资格。他一句从未算过，我的一切都成了个笑话。我无所不用其极，到头来敌不过他未出鞘的剑。他最锋利的武器是你的心，我没有输给他，我是输给了你。你像一个缠绕了多年的梦魇，我身在梦中，挣扎着不愿醒来，耗尽修为将梦做得长一些，再长一些。有一天，你用生命打开了那个世界唯一的生门，将这个世界上最爱你的两个男人送出门去。于是我醒了，也决定再不爱了。我已将我此生全部的爱送给你殉葬。三，以表形态面对质问，慌乱不安，有苦难言，目视欲裂，天门一怒，气场全开。如果你永远如燕佑这般洒脱快乐就好了。是燕佑，是叔父，为何你们总是偏心？花街群芳，须知何为君臣之道？九霄云殿，这本该是大婚之席，已见过太多死亡，独不愿见你如此。你还愿意叫我一声哥？今日一别，望君珍重。为了你明明在笑，却叫人如此难过，怕是做不回你的小鱼仙官了。如今只有太上忘情的天地，可见你幸福，我依旧笑得落寞。漫漫上神之路，那便慢慢去走吧。那人曾经出现过，那人又彻底消失在你生命里，那人在你的故事里再不会有名字。斯人入彩虹，遇上方之友。从前你不相信会遇见锦觅，后来你一定会遇见另一人，他出现使你才相信他存在。你还未被深爱过，如何能忘情？他已掏空你的心，拿出你半条命，你还要以万年孤独成全他的幸福？爱情对第三个人都是无情，这无情二字是你一生苦难的开始。天道无情，望你对锦觅无情，却望你对自己有情。千万在悠悠岁月，望你爱得其所，琴瑟和鸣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